这段时间很多朋友咳嗽的，或者总感觉喉咙里痰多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动作，激发身体自带的止咳系统。经常咳的朋友赶紧学起来。大家先伸出手，在我们手臂上有一条肺经，它起于中焦，大概的走向就是从这里有个窝的云门中府这里，然后沿着手臂的外侧前缘一直到大拇指，左右各有一条，它上面一共有11个点位。找到大概的路线后，我们开始拍打。很多朋友都有我们这款经络拍的，建议大家用经络拍来疏通肺经。用这个拍子的好处就是它的渗透性很强，力度能很轻松的渗透到身体的深层，而不是打皮不打肉，能达到我们想要的作用。如果还没有这个拍子的朋友，请点击视频下方络穴养生，在我主页头像下面点击这里，进去就能找到。好，我们从云门中府开始拍，就是这里锁骨上面的窝。我们拍，心里默数30-50下，然后再沿着肺经的路线从上往下到肘窝这里。肘窝这里有尺泽穴，所以要重点拍打一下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稍稍用点力，拍到肘部微微的泛红，将体内的风寒热这些邪气从皮毛里透达出来，让经络得到疏通。再往下就是孔椎，这里是很容易淤堵的一个点，侧重拍打一下。一些朋友正在咳的，一拍到这里，宣胀痛感就会非常明显。好，拍完我们继续往下，就到鱼际了。好，就这样拍完一遍，感觉手臂已经有微微发热了。我们再疏通另外一边，方法也是一样的。以上就是疏通肺经的方法。肺经连接的是我们的肺，如果你动不动就咳嗽，或者一咳就很久，或者想预防咳嗽的朋友，都可以坚持多疏通肺经，让经气通畅。左右加起来10分钟就可以了。每天坚持做1到2次，让经气通畅了，调理与肺有关的一些问题。大家好，随着天气越来越冷，很多人反映晚上翻来覆去睡不着，即使是睡着了也特别容易醒，整晚梦特别多，人也变得很烦躁，第二天的工作也受到明显的影响。今天就教大家疏通一条失眠经，我们把它刮灸开，告别失眠的烦恼，甚至让你秒变睡仙，一觉睡到大天亮。我们先准备一个扁灸罐，里面可以插艾柱的，现在已经点燃了，把隔灰网盖好就可以用了。失眠经在我们手臂的内侧，我们用点力握拳，在小指的一侧，这里会摸到一条大经，这条就是我们的失眠经。同时这里也是我们心经所循行的部位，里面有神门、通理等等这些心经非常重要的点位。在刮灸之前可以涂点艾草精油，然后我们用罐子刮灸失眠经，一直刮到我们肘的内侧。刮的时候不用太大力，感觉舒服就行。用罐子的好处就是可以一边刮一边灸。想要这个罐子的朋友，请点击视频下方。我们就这样一下一下的刮灸，刮灸5分钟左右，皮肤微微泛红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换手，用同样的方法疏通另外一边的失眠经。疏通这条失眠经，其实就是通过心经帮助我们调心血，心有所养，心神则安，自然一觉睡到大天亮。很多人只要天气一变冷，腰这里就会酸麻胀痛，很难受。有一个小方法告诉大家，
每天睡前在肚脐里放3到5粒花椒，对腰痛的朋友帮助非常大。我们有个粉丝朋友，今年47岁了，就是按照我这个方法坚持半年后，连专业人士都惊讶了，问这是怎么做到的？其实方法很简单，就是从厨房里拿5颗花椒，最好能微微打碎，然后放入肚脐眼里，封上胶布即可。可以白天贴，也可以晚上贴，一次可以贴6到8小时。花椒的作用很多，它还可以泡酒，可以取1到2两花椒，然后放进半斤的白酒里，泡上3到5天，就成了花椒酒。关节不舒服的朋友，取适量花椒酒倒在手上，然后使劲的搓揉关节处，直到发红发热，然后再拍打3到5分钟，直到把关节处不舒服的地方都拍红，拍到热乎乎。冬天生冻疮的朋友可以用花椒酒在冻疮处擦拭。如果是有寒咳的朋友，还可以用花椒做一碗花椒炖梨汤，用一只生梨从中间横着把它切开，然后再花掉那个梨核，放入5到10颗花椒，然后用牙签把这2瓣梨封口固定，装碗里隔水炖20分钟，待凉后把花椒去掉，吃梨喝汁。关于花椒，最经典的莫过于用花椒做成的肚脐贴了。现在人很多都脾胃不好，或者是像我们一开始说的那个粉丝朋友那样，只要天气一变冷，腰这里就会酸麻胀痛的，都可以用花椒做成的肚脐贴来贴肚脐。这是南怀瑾大师毕生的养生心得。我手里的这一瓶就是现成的肚脐贴，一瓶有30粒，还有30个专用贴。它的味道非常浓郁，你收到后打开盖子就能闻到非常浓郁的草本香味，很好闻。想要的朋友请点击视频下方。这个方法经典的地方就在于它的搭配：桂圆肉1枚，花椒7粒，艾绒适量。花椒祛湿散寒，帮助启动脾胃功能。桂圆肉补益心肺，尤其是善于补心脾之血。艾绒是艾叶经过千锤百炼制成的，它是纯阳之物，有地之阳之美称，是老百姓用得起的人参。这3样组合在一起就是能量满满的。使用方法也非常简单，晚上睡觉之前取3粒，1粒放在肚脐上，剩下2粒贴在脚底的涌泉即可。是不是很多人都感觉自己的脾胃很差？今天教大家一个非常厉害的方法，人人都能学得会。方法分2个步骤。首先第一步就是解开肚子上的脑筋，就是肚子上的淤堵点。你不把这个淤堵的地方打开，脾胃好不了。我们在肚脐下面，大概离肚脐3指，也就是2寸的位置，找到这个地方，用我们的双手做成一个勾的姿势，用我们的手指勾住这里，用力点住这个点，然后左右弹拨，接着向下弹拨，左右向下各弹拨50次。弹拨完，我们再顺时针卷36圈，然后再逆时针卷36圈。在做的时候，大家要稍稍用点力。有些人做的时候感觉有明显的疼痛感，或者这里有颗粒感，或者感觉肚子这里很硬，一定要坚持做，把这里疏通了。我们健康的肚子都是软如棉的，肚子软如棉，百病都不长。我们的肚子一定要软，对身体才好。肚子有颗粒感的、硬的也没关系，从现在开始做，按照我教的方法坚持做，就能把肚子变得柔软起来。好，我们揉完了肚脐下面，我们还要揉肚脐的上面。肚脐上4横指，找到这个点，这里也是一个淤堵点。我们也是用同样的方法勾住，先左右弹拨50下，要再向下弹拨50下，然后再顺时针旋卷36圈，再逆时针
卷36圈。很多朋友在疏通肚子的时候，他会觉得肚子里面有一种翻江倒海的感觉，这是因为气在乱窜，这是正常的，刚开始疏通都这样，身体正在把浊气排出去。有的人从上面排出来，有的人是从下面排出来，出来了就是好事，身体会感觉很舒服。好，第一步把这2个淤堵点疏通了，第2步要给身体注入一些能量，这一步很重要，大家一定要记下来。记性不好的朋友可以先收藏点赞，以免以后找不到了。怎么给身体加入能量呢？很简单，取1颗桂圆，7粒花椒，爱用的分量是花椒的1半左右就差不多了。把这3样材料放在一起捣碎，捣碎后把它们拌在一起搓揉，尽量让3种材料混匀。然后睡觉前塞进肚脐里，用胶布粘好，第2天早上取出来。这是一款我们自己采用优质材料做成的，味道非常浓郁。你收到后，打开盖子，就能闻到非常浓郁的草本香味，很好闻。想要的朋友可以点击视频下方。丸子里面的桂圆补益心肺，尤其善于补心脾之血。里面的花椒祛湿散寒，能帮助启动脾胃功能。艾绒是艾叶经过千锤百炼制成的纯阳之物，有地之阳之美称，是老百姓用得起的人参。我建议大家有空的时候可以一次性多做一些肚脐贴，一次做够3个月的量。脾胃的调理需要时间，肚脐贴的使用方法非常简单。睡前取1颗做好的肚脐丸，放在肚脐眼里，封上胶布即可。肚脐这里是离我们脾胃最近的一个点，大家别小看了我们的肚脐。我们在胎儿的时候就是在靠肚脐来获得营养的。我们的肚脐贴都是采用优质的材料制作，很多人坚持用了，像原来胃口不好的、吃饭不香的、睡眠不踏实的、便便沾马桶的、有牙齿痕的，贴了都非常不错。脾胃的调理需要时间，下定决心想把脾胃调理好的朋友，坚持贴2到3个月，你就会有意想不到的收获。年纪越大的人越怕脑供血不足，现在冬天更要注意脑供血不足的问题，常常头晕乎乎、耳朵响、记忆力越来越差，经常失眠，或者睡眠中容易醒，或者经常做梦、走路不稳，或者拿东西拿不住等等，这些情况都要注意是不是脑供血不足了。今天教大家打开自己头上的一个供血阀门，跟着我做一会儿，你就会发现身体的气血蹭蹭往上升，到达头部，滋养头脑。大家提前准备一对这样的绿檀梳子，绿檀梳子有一股淡淡的清香，闻起来非常好闻，非常适合用来梳头。一边梳头一边可以闻到檀木自带的清香，有一种心旷神怡的舒畅。我们这款是采用真正的绿檀木做成的，想要一对绿檀梳子的朋友，请点击视频下方。好，我们手持绿檀木梳，梳我们头上的5条经络。首先是中间，中间就是督脉，好，这边拿着，一下一下的梳，从前梳到后脑勺，力度以自己感觉到舒服为宜。好，心里默数100下。梳完督脉，我们再梳督脉两旁的膀胱经，咱们用2个梳子，也是从前往后脑勺梳。大家不用心急，一下一下来，心里默数100下。好，梳完这100下，我们再梳靠近耳朵这2旁的胆经，也是从前往后，一下一下，力度适中，心里默数100下。好，就这样梳。这个梳子能够很好的贴紧头皮，梳起来很舒服。梳完后，整个头部都非常的轻松，有一股暖流经过，
这就是身体的气血往上走了，感觉就像刚刚洗完头一样的清爽通透。疏通完之后，我们还有一个动作，开一开天门。天门就是我们印堂到前发际线的这条线，我们用梳子圆润的这一个头，从印堂开始往上推。很多人刚开始推的时候，印堂这里疙疙瘩瘩的，不平整的，一推就很痛的，正常，因为这里堵得比较严重，坚持把这里推开就好。天门一过一寸红，大部分人推这里，这条线会微微的泛红，这也是正常的，不用担心。如果想要脸蛋皮肤有弹性，看起来饱满圆润的，一定要多梳头，因为我们头皮疏通了，脸上也会得到滋润。最后我们再来推一推后面的脖子，我们从后脑勺这里有2个窝，就从这2个窝开始，顺着脖子的弧度稍稍用力往下梳，1、2、3、4、5，连续梳100下，梳到这里微微发热。这样一梳就能梳到一个很重要的点位——风池。风池也被称为身体的气血仓库，头颈部的气血都在这里交汇聚集。脑供血不足的朋友要坚持把这里疏通开。好，以上3个步骤对脑供血不足的朋友有非常大的帮助，需要的朋友坚持做，你会发现越做越舒服。经典有云：“冬3月，此谓闭藏”，告诫我们应顺应时令的更替，着重肾气的培育和护卫，为健康过冬以及为明年的健康埋下种子。今天讲一个在这段时间比较符合时令的养生方法——搓腰眼，能协助我们把肾气稳稳的封藏，让体质在新的一年里更为壮硕。肾气充足，则人神采奕奕，筋骨强健，头发乌黑发亮，记忆力非凡，生命力旺盛。现在我们来找找腰眼的位置。腰眼在于腰肌的2旁，第2腰椎棘突下外侧的凹陷中，我们可以在这里摸到有一对明显的凹陷，这里就是腰眼。这里可是肾气凝聚于脊背的核心位置，能直接激起肾气的潜能。我们搓腰眼的正确步骤：先活动一下腰部，避免突然用力导致拉伤。然后我们可以站立或者端坐，双脚自然分开，与肩同宽，放松身心，自然呼吸。双手先互搓，让掌心热起来，热敷一下腰部，然后以掌根为主要着力点，上下反复揉擦，力度恰到好处，速度不要过快，以腰部感到温热舒适为宜。每次揉擦3分钟，随着双掌上下搓动，让温热渗入肌骨，通过物理刺激与温热相互作用，能畅达腰部经络。肾气不足、腰部寒痛、腰肌劳损的，要经常做这个动作。正所谓腰为肾之府，如果肾气不足的时间长了，除了要通过疏通腰眼，平时还要加上一些必要的食补。这里我为大家准备了有仙草美誉的黄精，它是食材里面养护肾气很好的，也是《神农本草经》里的上品，适合长期吃。大家看看，这就是我们的黄精，一盒是200克，一包呢是10克，一盒就有20包，独立小包装，吃起来很方便，平时也可以当零食吃。黄精滋润肝脾，可升可降，上润肺经，中养脾气，下滋肾精，几乎可以荣养人体全身。想要黄精的朋友，可以点击视频下方有套餐优惠，
可以直接吃，也可以用来泡水喝。搓腰眼这个便捷高效的方法，不仅能暖阳肾阳，还能促肌壮体，把肾气稳稳地封藏起来。再搭配我们的黄金，可以为来年的春天健康打下稳固的根基。搓腰眼早晚各做一次，要持之以恒，平时再适当食补一下，让肾气更快养回来。很多人一到冬季，寒性体质就彻底暴露了，晚上睡觉全身冰冷，被子捂不热，稍微吹点冷风就头痛脑胀，马上就来报道。衣服穿得像个粽子，还总是觉得冷，屁股一坐凳子就打寒颤，经常跑厕所、窜稀、拉肚子等等。其实这些都是体内阳气不足，寒湿在作怪。今天分享一个出自《易筋经》的经典功法，低头攀足，助你打通全身阳气通道，补足阳气，排出寒湿。我们坐在垫子或者床上，双腿并拢伸直，双手向前伸，上半身慢慢向前压动，尽量用手指攀住脚趾，用力后掰，保持3秒，感受双腿筋骨被拉伸的感觉，到有宣胀感为效果最佳。然后缓慢起身，就这样重复做12次。当然，每个人的情况不一样，刚开始不一定能捉到脚趾，可以先捉住小腿，尽量俯身下压，后面再慢慢增加幅度，直到捉到自己的脚趾。配合呼吸，效果更佳。上身前俯时吐气，直立时吸气。动作要缓慢，呼吸要柔和，最好能体会到脊柱一节一节慢慢卷的感觉。这个动作的关键就是在于通过拉伸刺激到我们背部的督脉，督脉被称为是阳脉之海，总督全身的阳经，所以补阳的效果那是1级棒。平常寒湿重、爱淤堵、身体虚弱、畏寒怕冷的朋友，一定不要错过这个动作。有些人寒性体质比较重，靠自身的能量很难把阳气生发起来，那就必须要靠外在的能量注入了。今天跟大家介绍的是出自清代的坐垫法，让你每天坐着就能把火注入身体里，补充阳气，排寒湿。简单来说，就是取艾叶晒干揉碎，用纱布包制成坐垫，坐在上面即可。现在我们利用现代科技加入了发热片，能更好的激发艾绒辛温走圈的力道，效果加倍。有需要这个艾绒热灸垫的朋友，请点击视频下方。通电一会儿，垫子就开始腾腾升温。当我们坐着的时候，艾气会通过会阴穴进入到体内，让你坐着就能散去体内寒气，随时随地补足阳气，减少寒湿侵袭。像伏案久坐、身体寒湿重、体寒怕冷、腰背酸痛、犯困臃肿、姨妈难受的朋友，都可以尝试一下这个方法。